各位大家好，我是鹿头。好，自然鹿头，是皮肤算是战损版的鹿头，对，就旧装的意思。好，这跟我搭档是蜘蛛，介绍一下敌方的阵容。祭司周日是小女孩、调酒师、囚徒、先知、古董商一个律师，这是谁？祭司过板刀，过板刀，好，帅气过板刀。OK， 来喽，来喽，来喽！先过去把他们给消耗掉，然后继续来追战损版的鹿头，看起来是蛮有质感的。自己讲，一定要自己讲，因为战损版的鹿头其实就是脏脏的鹿头，对，但其实就是战损版。哎，其实旧装是不是都可以叫战损版了？好喽，走喽，走喽，走喽，继续来追祭司。哎，下去了，在哪里啊？这里。好，他要上去了吗？他又要上去了吗？做门吗？我应该挥刀的，应该挥得到吧？哎，不过他中我陷阱哎，嘿嘿，来咯，打两下啦。但是古董商，我们蜘蛛抓古董商比较快一点，已经抓起来了，所以我应该要再抓紧一下时机，用个闪现，赶快把这个祭司给解决掉。时间拖越久，对我们越不利，是不是？而且可以帮忙防守一下。好，总算倒了。蜘蛛是鼓励我吗？好吧，应该是鼓励吧。好 ，OK， 抓起来，等等就来守一下古董商。好，这个绿色不是，应该是黄色，我色盲是不是？黄色的范围是怎么回事？是记者的吗？还是哎，没有记者，这局没有记者、啊。我也觉得这个有一个边界，那是什么意思？像这个边界，警戒范围吗？是新增的吗？有一个范围啊，各位看到吗？知道跟我讲一下好不好？我可能更新没看清楚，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好 ，OK， 宙斯 Go。哎、欸，居然没用奏像，直接救掉，这样两个都很亏哦。那两个都要倒咯，很危险哦。好，绕一下，不用躲了啦，躲不了，真的躲不了。中，没勾到，回来再勾。呜、哦。有看到吗？把鸟直接勾掉欸，过于帅气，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太帅了。好 ，OK， 我们古董商也被抓了，第二次继续防守就对了。祭司被救，没办法。好，祭司，欸，这谁？哦，公公来了，居然震泽到欸，太扯了。这谁要来救？律师吗？好，中了。蜘蛛有防守吗？哎、欸，蜘蛛打到吗？哎、欸，蜘蛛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好，古董商第二次了，再抓椅子就飞了，我们就直接陪着他，对，走到人生最后一个尽头的阶段。哎、欸，最后一个阶段的尽头，好，都可以了，啊，倒地了，只要没有人来妨碍我，他就是会飞，绝对会飞，一定会飞，马上会飞。好，拜拜了，上椅子了。已经抵定了，再来就咒术师了，看有谁要来救，一样要守一下，蜘蛛也在守，应该很难，应该很难救掉吧？两个人在守、欸，哎，是不是？这个策略是奏效的，只要两个一起守，然后快赶快让人家飞，破译机基本上破译再怎么样无所谓，因为飞掉两个了，然后破译机还有舞台，各位居然还有舞台，你敢信吗？好，喷香水。调酒师喷的香水，那我就不跟你玩了。我要先来买个东西啊！哎，他是喝多夫林吗？这么小量的血要喝多夫林是不是？哪怕是这么小量的血，你也喝多夫林是不是？好 ，OK 啊，来买个回复剂、强力剂。好，该买都买了啦，可以了，走吧。这谁在破译啊？真大胆！哦，又是调酒师哎，刚打调酒师是不是？好，那我就来针对你看看，绕圈圈，绕圈圈，我们来绕圈圈，快乐绕圈圈，没勾到，再勾，打，哦，被回溯了，好，没关系，香水应该用完了，哎，喝了加速是不是？那叫什么多夫林原液吗？还是什么？反正就是可以加速的，那叫什么名字？有点忘记了。好，总之不是多夫林本人。好，来啦，勾到了，没香水了吧？这太少多夫林。好，在他回完血之前，看他们把他放倒，可以不行？
空钩。好，放个陷阱，我就看你都会绕钩，这样还没钩到。我的钩子不是会自动锁定人吗？居然没有啊！哎，迷哦，可以了，耶！哎，还有半下是不是？我怎么有可以的？哎，祭司也在这里耶！祭司，哎，居然打不到！我真的是很想打祭司，我真的我忍不住了，打一下好了。哎，蜘蛛，人家都这么慢了，是不是还要让我分心去打祭司？真是的。好，那个边界范围又出来了，那到底什么东西呀？好，可以哦，应该是可以哦。好，先放个陷阱。好，不会计算两台，再怎么样，基本上应该都不至于输吧？是不是？哎，这是刚那是先知吗？那条狗是跑去哪里了？我就是 Where are you？ 哎，又飞到个祭司了，干得好！好，我们的钥匙是不见了，我是跟丢了，对我跟丢了。好，在这里，这谁？勾到囚徒也不赖。哎，哎，喷香水吗？这反应速度很快，哎，还不赖哦。好 ，OK， 以为勾到了，但是确实没勾到。有点生气耶！哎，打到了，太棒了！好，都飞掉三个人了，没道理输了啦。其实，好，我也掉一台，看一下。哎，那个黄色的区，那个范围是不是上椅之后会出现一个警戒范围？哎呦，刚刚说卡了一下。好，可以了。是警戒范围吧？就是进去那个范围内之后。会怎么样吗？雷达会显示还是怎么样吗？好，又中了。这谁？谁在摸？好，先知应该可以抓到他，应该吧？必须再勾一下。哎，喷香水干嘛嘞？好，等一下哦，再等等哦，再稍等哦，三雾罩哦，要翻过去了。我来追击，我来追击，我来继续追这么一瓶香水。好，绕回去，没压板，绕多久啊？气死了！我没买加速剂是不是？我似乎是没买加速剂，又没勾到，好像破译掉了。哎，这个距离我怎么会幻想说我勾得到它？好，等一下，先往那边走了。我是哎、欸，走掉哎、欸，还是给我跑步跑掉，用那橄榄球是不是？啊，好，有点掉漆，我应该要重振精神了。先来大门口，好，是玩偶，好，是这个律师是不是？好，我们不能慌，对不对？绝对不能慌，不能生气，静静的赢就好了。这局势不见得会输。好，来了，律师再让你跑掉，真的是我就不用当鹿头了，好不好？我就回去当人了。好，继续追，可以，可以。我现在开我枪，阿公玩那么久，竟然开我枪，哎，我枪都不会讲。好，你死定，你死定了，仇恨值拉满，这里仇。恨直好，又飞掉了一个。哎，飞掉谁？没有，小女孩被抓而已，没有人飞掉。但蜘蛛又抓到先知了，蜘蛛干得好。哎，想干嘛？想开我枪是不是？那我枪吗？好，最后的调酒师绝对不会让你跑掉了。被我遇到你就死。哎，有枪，果然是有枪。他应该找不到开枪时机吧？是不是？应该是啦。好，那既然都已经被我抓到了，你就不用想跑了。欸，没勾到。好，跑去那边大门不知道开了没，应该没开吧。应该是没开啦。香水很多嘛，一直买香水。你只会买香水而已的吧，是不是？再来啊。香水在哪里？哎呦，蜘蛛。
回访了，那你死定了，拜拜。耶、yeah, ，全灭！蜘蛛干得好，谢谢你。你要吃什么昆虫大餐都可以。